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自己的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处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命里明明有六趣，绝后空空无大千。绝后空空，对，无罪福，无损益。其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黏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捅他棒，任他飞，火烧天，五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乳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曾此忍力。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虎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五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
福，犹如仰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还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珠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旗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求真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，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心意事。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非但空摧无外道心。早曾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击法鼓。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簇踏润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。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，物雅暗。不离当处，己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猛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打开大师门开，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敕，曹溪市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主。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婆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构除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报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轮。旃檀林，无
杂树，郁密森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须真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鱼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蓬莱正等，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遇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违越枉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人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看秘诀。有2比丘犯灵沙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夹尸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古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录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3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柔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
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像是，五方列仙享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诗婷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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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
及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回向。同学今天学习完毕，拜拜。谢谢诗婷，拜拜，晚安。谢谢美纯讲师。感恩感恩江老师啊，感恩简经理，谢谢点传师，晚安。感恩红前线啊，很优秀的前线们，大家晚安。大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线晚安啊，感恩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坛主晚安前线们晚安，组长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感恩感恩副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